过年去了趟三亚，看看我的猫在干嘛。想我了吗？喂，我真是服了。放心不下，还是回家吧。也不知道看见我什么反应。我回来啦。这只傻猫好像不认识我了。回来啦。然后好像想起我是谁了。你一定要这样吗？生怕我又把它丢下了。我以后再也不把你丢在家里了，好吗？